在此，我代表茅台集团，代表茅台集团4.3万名员工，向莅临品鉴会现场的领导嘉宾表示热烈的欢迎，向长期以来喜爱和支持茅台的泰国各界人士表示衷心的感谢。状态友好，源远流长，董会长已经把中泰一家亲穿在了身上。我们刘龙董事长引领着我们王丽总经理啊，一桌一桌的介绍各位来宾。王总也是特别特别的亲切，与每一位来宾碰杯交流。昨天贵州省的经贸会上，我们李炳军省长也介绍了我们王总的舌头特别厉害，他一品啊就知道这茅台酒是哪个年份的。今天丁丁在美丽的曼谷湄南河畔四季酒店来参加茅台品鉴之夜，中国茅台香飘世界。走，我们去沾沾酱香气。白水不要，饮料不要，我要茅台鸡尾酒啊，好漂亮哇，闻着这香气应该是下了不少血本，加了好多滴茅台哇，看看哇，这个好 Q 啊，50毫升的，一次一瓶啊，既能享受酱香酒的魅力又不会醉哦哇，茅台家族都是已经正规进入泰国市场的茅台酒哇，这是今天的菜单。说实话，我们显龙集团在泰国举办的茅台活动啊，每一次的吃食都是米其林级别的。中国茅台香飘世界，2024年5月17日下午，中国茅台品鉴之夜在美丽的曼谷湄南河畔四季酒店优雅开幕。正如摄影公主所写的，中泰手足情，绵延千秋好的诗句，中泰一家亲的友好情谊世代传承，历久弥坚。近年来，茅台多次踏上了泰国的热土，每次都受到泰国各界新老朋友的热情接待。我本人非常荣幸第一次来到美丽的泰国曼谷。一直以来，茅台始终坚守传统的酿造工艺，以中国传统24节气时序来排期生产。每一批茅台酒从原料入厂到产品出厂，需要历经5大工坊、30道工序、165个工艺环节，至少5年的时间。整个生产过程不添加任何的香气香味物质，正是对品质的严苛坚守，造就了茅台酒好喝不上头，越沉越香的极佳品饮体验。得益于泰国良好的营商环境、市场政策和泰国消费者的喜爱和信任，特别是贵州茅台酒入选了中泰3+3地理标志产品，互认互保试点产品。茅台酒2023年在泰国的销量位居所有东南亚国家之首，泰国已成为茅台重要的海外战略市场，也是茅台在东南亚地区重要的文化展示和交流的窗口。我代表泰国中国总干会对本次活动的举办表示热烈的祝贺，让我们共同举杯，为泰国友谊干杯！泰国，泰国，泰国，干杯！泰国显龙酒业 CEO 向泰国朋友们介绍我们的茅台文化。第二个环节品鉴，和之前一样哈，今天的8道中式菜肴全部围绕着我们的茅台酱香酒而精心设计，每一道菜都与我们的茅台酒前作之合，相当般配。第一道鲍鱼，哇，这个鲍鱼啊有多嫩就不多说了哈，但是旁边的搭配啊真的好惊艳啊，这是巴乐，然后他们泡的酸水，然后酸酸甜甜，非常爽口。和我们的茅台酒啊，真的是相得益彰，就好像红酒配 cheese， 原来我们的茅台酒与水果也如此的搭配。显龙 CEO 皮亚鹏介绍第二款精品茅台。精品之精，精在匠心。我们一起来品第二杯茅台精品，今天的压轴款，第三款15年茅台。茅台酒中之尊，茅台和碳水的快乐。哇，林初心主席抽到了李桂雄副主席。
今天的抽奖真是抽出了我们贵州茅台酒的大气啊，一身装的茅台酒。中国有着5000多年的灿烂历史文化，酒文化是中国有酒历史文化的重要组成部分，茅台酒也是历经了数代茅台人的传承改良和发展。酒不醉人，人自醉，让我们将美好的回忆留在脑海之中，让中国酱香香飘世界。我是丁丁，让你多一个角度认识泰国。我是苏苏长。